各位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5年5月初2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30篇，以赛亚书第6章第1节到第4节，启示录第4章第1节到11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异象。先知是一个真特别的呼召，因为上帝赏赐先知特别的能力。就是会通看见，或者是听见别人所看袂到，或者是听袂到的声音、代志、上帝的旨意。先知伫旧约圣经是一个特殊的呼召，咱华语的中间有一种叫做先见迄个意思。不同时咱讲是先知先觉，意思。是讲，安尼人真有特别的观察的能力，安尼了解真符合的圣经希伯来文咧讲到异象的意涵。因为先知就是迄个会当看到异象的人。异象伫原文的意思是有好的眼力，就是 vision。会当看见上帝所启示的代志，或者是现象。以赛亚书第6章第1节到第4节，先知提到着先知所看见的异象，有上帝的天才伫充满伫迄个圣殿。乌西亚王过身迄年，我看见主坐伫真悬的宝座顶悬，伊的长袍推落来。看满圣殿，伊的周围有撒拉弗天使徛伫树后，每一个有6支翅、2支閘面、2支颳骹、2支做翅背，因彼此呼应，圣哉，圣哉，圣哉！上主万军的统帅，伊的阳光充满全地。门口的军旗因为呼应的声摇拽，圣殿有烟满满。约翰也有先知之灵，伊会当看见上帝特别的启示，听见上帝互这个教会特别分别的吩咐。启示录第4章第1节到11节记载着约翰伊看见天开啊。圣经记载讲。后来我去看天顶，看见天顶有一个开的门，我有听见迄个头一遍对我讲话的声，亲像喇叭在弹，讲起来遮，我要指示你以后一定会发生的代志。我就随时受圣神的感动，看见天顶有一个宝座。有一位坐伫宝座，伊的面貌亲像碧玉甲红宝石，宝座的周围有穹，看起来亲像绿宝石。宝座的周围有24个座位，有24位的长老坐伫迄个座位，因穿白衫，头顶金的花冠，对宝座有发出4呐。响声甲雷，伫宝座前有7支点倒的火把，迄就是上帝的7个神。宝座前有亲像水晶遐尼透明的玻璃海。宝座的周围有4个活物，因的身躯前后拢有目睭。头一个活物亲像狮，第2个亲像用牛犅颈，第3个画面亲像人的面，第4个画面亲像在飞的鹰鸟。这4个画面大概拢有6支翅，周围甲内面规身躯拢有真济的目睭，因面日无停在唱圣哉，圣哉，圣哉！全能的主上帝。过去存在，现在存在，将来嘛存在。特遍画面将阳光尊贵感谢归乎坐伫宝座永永远远活伫迄位的时，
24个长老就拍落去敬拜，坐伫宝座，永永远远活伫迄位。因将花冠翕伫宝座前，讲：阮的主，阮的上帝，你应该得到荣耀、尊贵甲权能，因为你创造万物，对你的旨意，万物受造成全。先知的职务并毋是人人会通去要求的，会通拥有的。先知就亲像上帝的仆人共款，使徒共款，爱有上帝的呼召。看见异象目的，嘛毋是为着要来展现讲，你看我有足特别的能力，乃是为着要来明白上帝的旨意，来跟对主，并且带人来归主。互人得到利益。诗篇30篇，上主啊，我要尊你做至权，因为你有提拔我，无互我会对敌对我看口。上主，我的上帝啊，我求叫你，你有医好我。上主啊，你对阴府甲我揪出来，你互我活地，免得入梦宫。上主圣的子民啊，你着唱歌学乐伊，称赞伊的性命。伊的受气只有一时仔久，伊会稳定到一世人。虽然规暝有低考，天一个光就有欢喜。伫我顺利的时，我要讲，我永远袂摇动。上主啊，你施恩，互我亲像山徛在在。你面越走，毋看我就惊吓。上主啊，我求叫你，我对上主求怜悯，讲我死入梦有啥利益？土粉减会称赞你，减会保养你的信息。上主求你听我，怜悯我。上主啊，求你帮助我。你有将我的低头变成做跳舞，将我的毛衫脱起来，用欢喜做大，甲我下。安尼我的心神就袂恬恬，会唱歌称赞你，上主，我的上帝啊，我要永远感谢你。感激上帝帮助我，毋是为着追求特别的恩赐，看见异象，乃是互阮会通追求，会通明白上帝的旨意，互人得到利益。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。